飞行伞过来一点，这边有个位置，我往里面停，比较不会半夜被那个没注意的车子去撞到。好，而且这边离那边稍微有点距离，比较不会听到车门那边冰冰蹦蹦的声音，不然半夜很多人看夜景会一直开开关关的，会很吵，没办法睡。哦，远方那个灯就是那个景点。椰子气泡水，没喝过的东西。没喝过的味道，可以试试。不会很浓厚。我是电视机。还不错吃，第一家盐酥鸡，在下面入口而已，这边你就在外面。
我刚才想说是什么蛙哥，现在想到是炸皮蛋。串，真的不错吃哦。酸，把包子拿过来。啊，超爽！